沟通变成语音的沟通了。我想苹果日报来以后，图为主嘛，所以我们政府很多的施政、很多的文宣在处理的时候就可能不是长篇大论了。想到一个很好的 slogan， 一个非常好的歌，然后有那种感人的故事这个是一个而且未来的成本不是很高，所以各位在做这个所谓的网络行销的时候这些呢是一个非常好的。那我再给各位看一段好了。路口的路灯坏了，你昨天回来的时候好黑哦。你放啥？咱就靠的路灯已经清理好了，请大家放心。上次不是说好那个李明活动中心要施工了吗？你放啥？咱的李明活动中心现在还是已经要使用啊。我是希望我们这边的路面能拓宽，这样大家比较好停车啊。你放啥？现在还是在努力拓宽努力。这不是这么快。公文电子交易系统缩短过去公文旅行的时间，并节省公文传递所产生的巨额流资，让我对内对外洽公的速度加快很多，更能掌握在公务执行的进度，也多出许多时间可以让我来解决你的问题。优服务，好生活，爱上我的议政。你放啥？你大放民主之恶。我刚刚讲的主动服务就是这样子希望这个部分就是你透过一个很简单的影片，其实现在也不必要很多专业，我想我们新北市非常有创意的人现在讲究不是品质讲究是酷手，有没有？我再换张给各位。好，我再放一段影片各位一定会帮那个我们新北市做承销这个是巴塞隆纳，在行销巴塞隆纳。他们去感谢他们的市长，为了感谢市长，为了感谢巴塞隆纳，为了感谢我们的板条市新北市，所以他就做一个行销方法写个感谢的信，感谢我们新北市帮我们所有的市民做的东西，所以那个信，然后里面就有 coupon， 然后放在气球里面就把它放出去了那捡到了拿到 coupon， 那就可以换一个东西。这就是说在城市行销的方法里面很有创意各位可以来参考。写封信感谢市长，感谢市民等等各方面的，然后有个 coupon 贴起来放在气球，放到那个巴塞隆纳市，它就会造成一种议题，然后民众捡到会不高兴了Change the world, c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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nge the world, spread like he's gonna change the world, just gonna change the world, gonna change. Change that I wanna see in the world。 这个是一个那个非常有名的那个一个广告
主所想出来的巴塞隆纳哈，那就很温馨嘛哈。事实上是还是要让各位听歌然后享受一下。所以各位如果在行销上面哈，善用这种网络媒体，哦，然后呢拍一段很感人的故事了哈。当然故事可以换成说，我们新北市市长要感谢所有新北市的市民，因为你所以让我们新北市变得这么伟大。那里面呢就有个创意嘛哈，气球里面有感谢函，里面有个 coupon， 捡到 coupon 人可以去换什么东西，对不对啊？事实上，一段好的这样的影音的媒体，哦，对整个市政的行销啊，会有很大的一个效果啊。好，等一下有空我们再给各位来几段，再给各位好，这个要进入到我今天的另外一个主题了哈，社群媒体时代的一个行销的策略哈。我想最近呢，因为刚好在准备的资料看到新北市的民调，我们研考会应该是做民调的哈。这个部分就是说有67人满意哈，可是各位看得到，几乎有80%的人没有感受到我们新北市有特别印象。好，我想这个部分呢，是在新北市的全球资讯网的首页里面对外的公告。那当然民众有满意不满意的哈。所以其实从不管是哪个政府机关包括中央也好，所有的民选的首长跟政治任命的官员都在做同样的事情做个劳官，跟我们看个劳官，对吧？那政府是在做很多事情，可是你们为什么都不知道哦？所以政府做了很多，可是民众知道很少。那民众呢？他说我想表达很多，你们都不听哈。那政府呢，听到的很少哦。所以我想这个 gap 怎么样把它拉，这个就是我们各机关要努力的地方哦。所以我今天如果从一个不是新北市的市民来看，我们新北市在过去去年25号成立以后，到目前刚好半年，在全台湾的这个地方政府里面，我们怎么来行销定位我们的价值跟品牌？而且新北市未来不是要跟台北市竞争啊，它是放在全世界的城市的方式来竞争。那未来是城市创新的能力的竞争，也可能是市府的领导团队应变跟执行力的竞争，也可能是你的国际化能力的竞争，能够吸引更多人到这边来观光。为什么不到新北市？为什么不到台北市？哦，你的城市行销，你的这个招商，还有是城市的市民有没有一个像我们刚刚跟各位讲的，他很快的就有一个想象的共同体来认同，变成我新北市，不要说升格也好，这什么都没有改变，它的核心价值，它有没有幸福感？我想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要去思考的哈。还有城市的品牌跟形象的竞争，你们特色怎么样？我想这个部分有很多的想法，我们就会从这边来思考。所以我看这个市长朱市长里面，他要我们各个局次怎么样来跟家长跟市民来报告我们的一些政策进度跟作为。所以重要的这几个政策，3完3年等等。那我的建议是说，开始我们是不是除了我们传统的这些所谓政策行销以外，怎么样？我认为走入社群的媒体，来加强社群的一个沟通，可能是一条可以走的道路了那善用社群媒体是一个行销的方法我想这个大家玩脸书的话，能不能够占新北市然后让新北市占我想这个部分就是说，未来这个部分可以从几个角度来看我想除了传统的这个电子媒体的行销，那我们呢要鼓励大家dare to be different， 在勇敢的去创新使用这个新世代的媒体行销的方法。那如果谈行销，行销不是广告。如果我们看这个行销，行销是为了提供利益给一个组织和他的股东，因而创造沟通、传递价值给顾客，而且管理顾客关系的一个组织功能程序。所以行销跟我们